80万公务员被停薪，国家公园无人管理，垃圾堆积如山，视频人士领不到食物券，情侣无法注册结婚，1400亿退税资金被冻结，数百航班停飞或延误，这些都是美国政府停摆之后在美国受到的影响。联邦政府停摆，简单来说就是政府暂时关门。历史上，美国政府共有22次的陷入停摆。美国政府所花费的任何一分钱都必须列明在年度预算，经国会参众议院批准，并由总统签署通过。如果预算超支，需再次经过国会批准追加。如果两院无法通过预算案，美国政府会暂时关闭部分非必要的政府机构，如博物馆、国家公园，甚至法院。而相关部门的公务员就被迫接受无薪假。但一些关键的公共服务，如医院、军事、灾害援助、航空管制或保护总统的特务，都会维持无薪工作。政府暂时关门，绝非因为美国政府口袋没钱，往往是由于两党在某关键政策无法达成共识，可以说是美国民主党与共和党两党之间角力的缩影。Yes, if we don't get what we want, one way or the other, whether it's through you, through a military, through anything you want to call, I will shut down the government. Okay. I will shut down the government. Okay. Okay.然而这一次的政府停摆却开始在共和党掌握两院多数议席的情况下，共和党总统特朗普拒绝签署不含美国墨西哥边境围墙建筑费的法案，引发为期35天史上最久一次的政府停摆。美国金融时报报道，预测美国 GDP 可能会放缓至1.2%，甚至可能是0%。美国国会预算办公室也指出，停摆造成110亿美元经济损失。与重掌众议院的民主党屡次协商不果，特朗普迫于民怨，终于在1月25号签署一项维持3周到2月15号的临时支出法案，让政府部门得以重新开放。3周，眨眼间就过去，美国政府再次停摆危机在即，国会推出跨党派原则性协议，避免政府在2月15号之后再度陷入关闭局面。不过，多次对跨党派协谈出尔反尔的特朗普会否签署法案，似乎连特朗普自己也不确定。